当你一觉醒来发现自己已经不在太阳系，你该怎么办？肯定要想办法回去。我们所驾驶的飞船是流浪者号，这个游戏总共有13种飞船。开始我们的目标是红色星系，而我们距离非常的远啊，需要一个一个星系跳跃，代价就是消耗燃料和氧气。飞船燃料是氢或者是氦，人体需要氧，船体需要铁，这些分别可以从花岩行星、气态行星和岩态行星找到。游戏里有一个非常牛的设定，就是宇宙中存在一种万能元素欧米伽，可以代替一切元素。那不知道大家手机能不能打出这个符号呀，可以试一试。那一般来说呢，每个星系都会有一个恒星和几个行星，登陆它们呢就需要消耗这三种资源。游戏的难度在于要时刻计算资源消耗和剩余。化学星球类似于地球，可以呼吸氧气，接触外星生物啊，他们巴拉巴拉说什么也听不懂，有时候会直接给我们一个欧米伽，有时候呢要我们拿资源交换他们的科技。大部分情况我们跨服聊天，学会一两个新单词。这游戏一共有32种外星人，统一说着宇宙话。那随着我们接触的外星人越来越多呢，逐渐也能看懂他们的话。还有一种人形外星人是太空海盗，游走在宇宙中到处掠夺。这游戏的插画呢，我觉得非常的好看呀。一个星系转完以后呢，就要给飞船加燃料、氧气和船体。那前期暂时用不到这么多的元素，该扔还得扔啊，留下空间可以安装高科技。一般这红色部分呢，可以增加飞船的基本属性，减少资源的消耗。我们的飞船动力稍微好一点，其他的都不太好啊。每到一个新星系呢，就会遇到一些事件，比如这第27天陨石打到了引擎，损失了燃料；再比如这个设备坏了，还有要做选择的事件。第36天呢，某种被囚禁的生物靠近我们，让我们放了它，我没答应，它直接给我们一个护盾科技。这个新科技呢，需要无元素，但是我们连最基础的护盾发生器科技都没有啊，超纲了，这科技遥遥领先啊。第54天，一个星球有个半埋在地下的飞船，我们探索了船尾，又发现了一个新科技钛稳定器，一次可以飞得更远，但是也缺少土元素。那巧了，我们来到一个岩石星球钻探后呢，发现了土，造了钛稳定器后呢，配合空间折叠器引擎，我们的动力增加了一格。又来到一个花岩星球上，这个外星人可能以为我们是神明，给了我们一个欧米伽。来到一个充满岩浆的岩石星球上，这里看起来曾经有过生命，发现了一堆零件，里面有个钻探科技。那如果说之前可以采矿，现在可以采地心岩浆了。来到一个身体人的花岩星球，尽管跨服聊天的，但我们仍然表现出了足够的专业性。他想要我们的东西啊，给他铁吧。好，他不喜欢呀。路上遇到一个新飞船，很遗憾被一颗陨石击穿了船体，里面的人都飞了出来。正当我们以为沉睡的时间里人类征服了这片星空，但一查数据库才知道他们从一个可怕的敌人逃了出来，正在前往一个与世隔绝的星系，希望可以找到一个居住的行星。出现了一个黄色设备的星系啊，那太好了，如果有其他人提前到达了，我们就能团聚了。船舱全坏了，里面还有100个人在冬眠舱里。那于是我们解锁了这个方舟号飞船，它的空间和性能比流浪者号高了很多呀，至少氧气不怎么需要了。那我们找机会升级一下动力吧。冬眠的这100个人呢，都扔到了流浪者号上。我们遇到一个非常巨大的建筑，看起来非常的奇特。这时在我的电脑屏幕上出现了几行字，居然是人类的语言，对方在和我们交流，他们一直在观察我们，让我们前往裁决者建造者所在的地方，那里有我们的答案。顺手给我们了一个航行科技，出现了一个绿色坐标，必须要先修好破碎的方舟号呀。好，终于钻探到了屋，那这样一来呢，就可以修船了。完事以后呢，刚刚拿到的航行科技和之前的高级护盾科技呢，都可以安上了。回头一看呢，我们的生态和抗性全满了，也就意味着氧气和铁基本不需要了，现在需要大量的燃料啊。我们的航行范围变得非常大呀。就这样，第一次还是失败了，因为燃料短缺，永远漂浮在宇宙中。那第二次呢，我们就更熟悉这个过程了，遇到一个黄色飞船，它的属性比刚刚升级过的方舟号还强啊，而且还有高级科技地质扫描仪，我们只需要把东西移过来，再照个望远镜就好了。用地质扫描仪发现这颗气体行星的氢气比较多，旁边的花岩行星扫描后呢，发现有大量的金和少量的铜，有了地质扫描仪呢，找稀缺的元素就简单了很多很多啊。最后我们来到了绿色坐标所在的地方，这里有一个行星级别的巨大建筑，很久很久以前呢，我被邀请来到这个地方，这个应该就是裁决者建造者了。他说我们的家不存在了，他承认是他们干的。行星在不断的漂移，速度越来越快，彼此的距离越来越远，最后飘散在各处，失去了能量，最终宇宙将陷入无尽的寒冷之中。他们必须要把恒星转化为超新星和黑洞来稳定引力场，这样才能恢复宇宙间的热平衡。哎，太阳和周围的恒星都是这个下场。前几年前呢，我们的飞船撞上了小行星，偏离了轨道，虽然活下来了，但是飞船飞离了太阳系。那我们想要拯救全人类，那大家可能猜到了，是不是在其他演示的坐标里啊？没错，这是接下来几期的内容啊。第一期我们就解锁了绿色坐标结局，无尽之旅，我们的旅途还会继续。